可能失踪流浪，要变成流浪狗了。这是狗的特色，不会叫，比哑巴还要安静，嗨，而且坐着几乎就不能动了，不会移动了，很像是植物，不是动物，跑起来好慢，跟我们那只啊狗个性完全不一样。嗨，你很冷吗？对不对 ？You。秘上，阮七楼的小姐来阿未？来偌久啊？来五点。哦，因拢足准时的哈。谢谢。我打来。好。七楼之三，高雄嘟嘟总工会，包含新闻记者工会、不动产经纪营业员职业工会、模特工会等八个工会。都是张志明理事长所指导的，然后凑约了80家工会组成的高雄都总工会，为高雄市15家总工会之一。五楼99坪招租中，五楼之二澳洲留学，留学 YEC 国际教育。七楼之一之二，总共158坪出租。八楼之一，美商环泰生技，联鑫财经顾问。哎呦，啊四楼我看到，四楼213坪，哟，以前是元泰证券的呢，就收起来了。八楼之四，杜威海外教育。九楼之一二，基督教福音礼拜堂。三四，真光旅行社。十楼之二，三星旅行。三楼之二，社团法人高雄市不动产估价师工会。这里不愧是经贸大楼，里面都是一些财经，难怪这个叫环球经贸大楼，楼下都是一堆银行，上面的万泰银行啊，元大证券、元大银行等等。